那我那里可以写我感动。不行，因为他已经走了。不行，上面是动作。它上面是什么？第一个是什么？走的话，你还有什么动作？跟走很像的。比走快一点是什么？对呀、比走还快是什么？跑啊！跑过哪里？操场啊？有没有操场？可以啊。